我国最干净的六大城市，您的家乡有上榜吗？一，浙江杭州市，上有天堂，下有苏杭。这座城市的干净整洁让人难以忘怀，不仅街头干净，就连公共厕所都干净的无可挑剔。二，山东威海市，威海的干净是几十年来如一日，360度无死角。三面临海的它，城市虽然不大，但是有着无与伦比的市容环境。三，广东珠海，珠海被誉为海滨花园，安静悠然，整座城市如一座巨大的公园。珠海也是全国唯一的一座以整体城市景观入选全国旅游胜地富士佳的城市。四，辽宁大连市，依山傍海，气候宜人，全年没有雾霾，并且它也是一座颜值与幸福感双高的北方城市。五，福建厦门市，它被称为是东方的威尼斯，一城春色半城花，万顷波涛涌海来。这座城市的干净与舒服是初到此地游客的第一感受。六，广西南宁市，一年四季绿树成荫，繁花似锦，草木冬而不枯，大街小巷一派春意盎然。